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这上午呢，接到一个用户报修，我问了一下情况，感觉呢应该是信号不足。等我再一问这个地址吧，我就又打怵了。为啥呀？他家这个算是我负责这个地区吧光缆最长的一家。走吧，过去测一下子，看看到底咋回事。没有信号。什么时候没有的？昨天一天都没有。昨天一天都没有啊。原来那个不是一个红一个绿的吗？这个全是红的。哎呀。一点没有啊。是不？一点信号也没有，咋整的呢？那啥有点打折，打折了，光也过去了。能过来？不是，这地方这线有点打折，但光已经过去了，光出去了。这里边你看没有？这线没人。折的地方。这开应该没事啊。那个树啥不可能没事不？那个。哪个？这个啊？没啥事儿。这是粗光缆，不像那皮线，这也能磨折，这粗光缆没事啊。哎呀，这条线呢，太远了。这整个这个地方就这一家，给甩的应该是一个4芯光缆出的，正常一般时候不应该磨折呀。是这个啊？啊？这出现它哪能容易就磨折呀？我去，这是硬卡的，那外皮怎么还撸成这样了呢？缺活口了，这他妈低了，谁？是不是这家啊？拿起来给卡一家伙！哎呀，一会儿这个钢线顺着都得绑一下啊，都绑。我上看了，那边电力线你打不上去，我说那也没挂这个，那我就能卸。咋上不去啊？卸高速钢线呢？这钢线能打梯子吗？不能打梯子吗？白那么电线吗？不那边电线吗？那边不全电线吗？哦，从这边往这边打呢。你能往干活吗？打开看看呗，要不然它都太长了，锤真的它也锤呀。这钳子也不快，也没卡折。哎，我记得咱俩上回来的时候没这么蹬。是的，我记得还往拽一回，我还记得。对呀，家伙挺高啊。那怎么抵这个呀？这他妈白加个包啊，这不？你不加什么呢？加包，我这样必须得绑啊，不绑也不好使。不行，一会儿拽一拽，看能拽杆儿那啥不？拽不了。一会儿看看呗。没有，往这打，往这边压去。看看吧，看看它的能整吗？本来包就不多，你这地方就这一户加个包你。完了，差这一点儿，要够合这不正好吗？够不着。你差那一点儿，也是差个，我估计啊，我看看，没了吧？这差5、6米的。
这是咱合着不？啊，这还不是，那差得多了。哎呀，我这钱得够呛能卡动这个线呢。你那个钱是拿回来没？还有2个200块。好了。哎，对。在什么？在什么？我没听明白，你重说一遍。你这是什么玩意儿啊？我没听明白，你重说。有什么亮？电视上什么样？对。我说电视画面什么样？电视画面什么样？电视画面，我说你电视的图像是什么样？图像，电视图像是什么样？黑的、白的、蓝的，有没有换？你看看，你家哪儿的？我上哪看去啊？我这离这老远，我能看着吗？你家哪儿的？你家哪儿的？你家住哪儿？你家住哪儿？电台叫什么名？你搁家等着吧，晚一点我过去。晚一点，我现在有事儿。我现在有事儿，晚一点过去。晚一点。晚一点，现在有事儿。晚一点的呢。啊！哎呦，我这耳朵。哎呦妈！那走蛇吧。几根儿这是啊？应该是2斤。2斤。这抽俩还有2斤的呢。我早上抽着香。100回啊。抽着香。哎，真就2根啊。他这破壁我搁哪整的？谁知道呢？我记得我看到一般都4斤。对。行啊，2斤好容点儿。不是你说他做2斤的浪不浪费材料？你这就给这远的呗，让这远的你拿皮线不那不能坏多少回了都得。你看容吧，我上那边了啊。行。找着没？哎呀，找着了。再看看。12，这个够了。
看这和这变绿。嗯，对，这一红一绿才正常啊。对。先完事儿给电视打招呼，看一眼。那行，那你这个完事儿了啊？那行，走了啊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嗯，好了。哎。喂。哪位？好使了。是刚才给我打电话那老太太那个是没有？那行，那好使就行了，那行了，好了，哎，好了。老头回家整出来了。哎，这家装那个有线电视算是超值了，花了200多块钱，给铺了4、500米的光缆，还是那种主干用的粗光缆。哎呀，这光缆太长了，这中间可能是这2天刮大风给刮悠蹬了，这掉下来了。这人家可能看着碍事呗，直接给掐了一钳子。哎，没办法，这样没绑住了呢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